哎，阿姨，啊，你今日买啥物件啊？买洗衫机，买几只啊要？7台，交个好用。你是做什么行业？那会买遐济啊？做厝要互访客用。哦，访客用的哦，你算包租婆呢？对。啊，你住对啊？我技工，阮咧卖肉酥，应该大拢100万。哦，你敢知这一台咧省偌济钱？省1几箍吧。一台比山顶省17块啦，伊买7台省偌济啊？11900块啦。因为我顶2礼拜就有来买1台过啊。人技工专工走来到大寮买呢。我看伊 FB 看到我，去走来买啊。可以个俗啦，系啦。赞啦！